刚才对比了一下这个，阳光他们的这个太阳能充电，他们是总共是装多少呢？算一下，他们总共是装了260瓦的，然后他们现在发电是60瓦，这样的话他们能达到4.3，但是我这个是700，然后现在目前是发电是175瓦，四，就没有。等会儿看胡哥的那个。猴哥的那个发电效能，过了20分，这个现在充到185瓦。猴哥的，那个胡哥的是200瓦。184，可能跟这个时间和太阳有关系，因为这两天这个车展啊，所以有很多车友都到上海来了。我们也要去看车展，之后就从上海出发了。到吃饭时间，去吃饭。哦，我得把水杯拿着。对。水杯。下午没事干，在车上修一下之前的那个防水盒。这个其实我刚才收拾的时候才找到的。这个东西很好用啊，就是你用这个取电，取完电之后，它会变成一个插销。然后你可以插到车上，就即便下雨，这个盒子是完全防水的。所以就是我们经常在外边呢，这个防水很重要。晚上人睡觉，电插着，但是电暴露在外边或者是哪儿，一旦连电就是很麻烦的事情。所以我就刚才在修这个东西，把这个线重新接一下。今天一整天都在放电，现在终于放了剩下70%了。所以我要插着一些平时不怎么充电的，包括这个电钻的这个备用手电池啊，手相钻的电池也在充着电。米洛现在玩的自己不想出来了，一直在车上待着。下来吗？下来，米洛。院子里边跑着，他一会儿跑累了就回来了。说是来营地休养，一下午都没闲着。现在给这个充完电之后呢，哎，应该去写作业了。米洛又上车去了吗？米洛，对，猴哥在打扫卫生。胡哥在车里边干嘛呢？胡哥干嘛呢？没事，没什么计划。今天跟胡哥出来，我们在附近逛一下。然后逛到一个小桥，你看下边那个水里边，这小鱼小到一个地步，但是是肯定是有的，在争吃的，看到没？也有可能会有大鱼。但我觉得那个挺好。拿着这个回去，到后边去那个河那儿去。这个河那儿它有个电线，害得我老担心甩到那个电线上边去，有点危险。房后边那边吧还比较好一点。去水边看看。车里边还有67%的电，今天放了一整天的电啊。车里边的灯啊什么的都也开着。哎，准备去吃饭了，外边天现在已经黑透了。去帮忙看看晚上有没有什么能帮到的。啊，好了，准备要开始吃饭了。明天展会就开始了，应该是。我带着。好多小狗在这边等着。哎，只要你回家吧。看看这，你回家呀。啊，好风声。到了。